有几间厝，用针眼看。看起来普通普通。你想唱甲遮认真啊？讲一条歌你是要唱几遍啦？毋是啊，重点是你嘛是去甲接落去啊，什么意思？所以咧，到底咧搁唱一遍的意义是啥物？意义就是讲吼，咱台语的语法真正是万底深坑啊！这敢是早就知影的代志吼。对啦，你讲的是无毋对啊，但是就是吼，每一摆拄着的时阵，也是会感觉小可怀疑啊。那呢，你的问题要赶紧准备好哦。哎呦，我知你的意思。对啦，就是你知安尼啦，这无名称拢写好啊。对啦，咱今日来宾就是语言学的专家。是啊，看伊会当甲你的毛病改好无？你敢是咧讲我的迄爸？嘿啦，知就好啦，甲你打落哦。不，毋是安尼爸，佮要甲我拍。你莫咧挑一个哦，再互来宾笑。好，安尼咱紧来开场。大家好，这是公司大家大家可以拍开节目，来听黑白边。咱的节目会透过对话来小解一寡生活上会讲到的台语词，也有甲观众朋友写批用台语念出来。咱来欢迎今仔日的出名人刘星贤老师，欢迎。嗨，大家食饱未？小先生老，名号做星贤，呾伫台湾师范大学台湾语文学系服务。今仔日来遮呢，是因为今年有出一本册啊，叫语言学家解破台语哈，要不读过的人紧找册来读哦。即摆就随开始要讲上服务时间。老师册名敢是要用华语读的，还是用台语买的？其实同安册出版社在讨论册名的时候，因一直要强迫我想一个，因感觉台语读嘛 OK， 华语读嘛 OK， 所以这就是有当加要再帮我背，然后所以你看迄个解破其实。一般来讲，华语袂安尼讲，是，所以我尾也想咧，反正册是用华语写，然后就用华语来读伊个册名。对，册是用华语写的，这条甲咱等下后壁有一条有相关哦。还有老师已经准备好啊，你看咱还袂甲伊 Q 自我介绍，老师就开始真的吼，专家学者甲咱就是无共款。你嘛咧紧张哦？我紧张者，我惊到。安尼无咱就是一条来问老师。老师来，我们开始啊，正式开始啊。所以拄则咱拢无正式。无正式。无啦，嘛是正式的啊。系啊。老师想要请问讲啊，因为阮看你的自我介绍，还有就是你伫迄册面顶的迄介绍，阮知影讲你是原本是读商业人士，是安怎你会想要转变跑道，后来诚做即种教台语，即种啊，就是后来诚做教台语的教授。我感觉我甲足侪少年朋友共款啊，就是想起这个苏东时，我少年的时阵，我嘛无啥知影家己要创啥。对。所以大学的读这个商的读财务金融，其实是迄时阵考着啥就读啥。考着啥读啥？他厉害哦。对，都好读。头脑真好啊！头脑真好呢。考着了真欢喜吼，因为大学内底老师拢甲阮讲，恁这读咧财务金融系吼，未来安怎呢？出业要豆豆好嘢哦，高盛美林迄种的哦。结果咧吼，结果出业吼啉十档啊吼，加班加要死吼，月吉泡加趁无用的。安尼哦，你的肝敢抑个 OK？ 我肝的位置有捌出问题。是啊。一工迄困到半暝，突然腹肚疼，嘛毋知疼外口疼内底，练落面床骹。这严重哦。尾也发现讲是皮蛇得要出来。皮蛇就是带状疱疹。对。而且伊好的时阵会有神经疼。一般就是免疫系统出问题，压力伤大。你啥无问讲我哪知影？你有得着过？我捌治病过。对。安尼听起来学商的啊，还是工程师肝拢无啥好呢，拢是爱真青的肝甲摕出来卖啊。我感觉是虽然头路无共，我感觉做伫迄头路就是安尼啦。所以尾也想讲，若要遮无用遮艰苦，我想要做一寡较有兴趣代志啊。迄个兴趣吼，其实是对阿嬷开始的。阿嬷，对，这个代志吼，我之前嘛有讲，别的场合讲过啊，就是细汉的时候，我是阿嬷
带我的，带就幼囡大汉仔，对嘛无较大汉，然后2档的时间尔，幼囡仔的时阵。哦但，尾啊吼，就是因为我伫台北嘛，阿嬷对下港来台北找阮的时阵，是如果我甲伊讲话愈来愈袂认得，哦，哦一定一定，迄种感觉足奇怪，就是对细汉的时阵明明捌斗阵生活阿嬷，我煞甲伊语言愈来愈无共去。哦，啊，啥物拢毋捌咯，但是这是一个足大的刺激，对。足大的刺激，嘿。有的人其实无感觉呢，老师甲你介绍者，因为阮的听众朋友有一寡就是较少年的，阮的听众都连到17岁。到35岁至45岁、50几岁，拢有啦，拢有。对。啊，有一寡少年朋友就是刚开始咧学台语。啊，阮伫节目当中嘛，一直甲因鼓励讲，毋通认为讲学语言是一件真困难的代志。因为我咧甲因讲，像咱的阿公阿嬷，你其实即马真侪阿公阿嬷拢会晓讲华语，因原本拢袂晓，但是因为着讲因孙仔无法度甲伊沟通，所以伊着逼家己去学华语。结果阿公阿嬷的华语佮讲甲比孙仔的台语更较好。我感觉这是一件真可笑的代志。啊，对，我嘛鼓励少年朋友啦，对就是讲。为什么有人感觉讲啊学台语敢若无英语好路用？对，但是吼对语言学家来讲，对，我会讲，我那是对，对吼，对，是你是帮我对啦吼，爱对，爱对，多谢老师，你讲哇，教授就是果然是语言学家。我咱鼓励大家做一个双语人哦，对，双语人就是讲。你伫咧日常生活内底吼，你有机会爱伫咧两种语言之间切来切去，拢讲了就认得哦，这你对你的脑就好。哦，这毋是我有白讲的，这是语言学家有做这个一直咧动脑安尼啊。我见专家讲有拢讲对。来，佫有好处哦，这长期的好处哦。因为做长期的研究，发现讲双语人啊吼，因平均得到迄个失智症，就是老退的平均的年岁，比单语人较慢4档。哦哟，我安尼台华语安尼，想到共款失智，可能是较特殊。对啊，即我让鼓励人做双语人啦。啊，这是英语无法度互咱的。哦，咱一般的人来伫生活内底，哪有可能逐不时切去英语讲？对，你要切嘛，无人找你要讲英语啊。后时三语的敢有，就是佫较济。无，这个无看到研究。但是我安尼讲就是讲，鼓励大家吼，日常生活内底华语一定会讲到的。不时出去台语安尼练一个吼。哦，你是伫做头脑体操，你嘛就是咧这个，互你这个老化较圆圆吼，这是一个好处。哦，还是讲你的母语是客语，还是讲原住民语，三不五时就是该切换一个，互你的脑安尼换一个安尼。好。过来就是要问讲，这世界的文教组织讲，台语已经是强要绝种的语言。啊，请问老师，你敢会当用语言学家的观点来看台语的未来安怎啥款？对啊，就是拄则老师讲的，即摆少年的拢无啥会晓讲，啊，甲家己阿嬷讲，就感觉讲，哎呦，那袂认得安尼。对吼，我感觉这个想法吼，恁若去外口问吼，甲问有咧关心的人吼，迄看法差足济啦吼。迄个外口的人，我讲包括是大学内底的学者，一直到市场内底的烦恼吼。我相信恁听过足济人安尼讲，台语有足济人咧讲的啊，对，有台语剧啊，有台语歌啊，还有台语台啦。对啊，政府嘛咧补助这台语的创作呢吼，所以恁咧用欢乐，吼，恁用欢乐就是，讲台语危险，迄拢有影无食的吼。对，但是拄着即款人的时候，就想要问伊一句讲啊。请问吼，恁敢有注意讲即摆定讲台语，啊听台语歌、看台语剧是虾米年岁的人？对，对，这就是我拄则讲的，阮拄着的问题。老师，阮的当初是会开这个 podcast 节目，听众朋友恁忍耐者哈，阮每一个来宾拢毋拢毋知你，所以恁听众朋友要听加听几遍哦。就是因为 podcast 阮去研究伊的听众，差不多是20几岁到30几岁，这是咱目前就是电视啊、YouTube， 阮还有阮的 Facebook 上欠缺的即个观众，因为就像老师拄则讲的 ，YouTube 面顶看台语歌、听台语节目，还是讲看台语电视的，拢是50-60岁。对哦，安尼就恐怖对无？对，俗语讲海水会干，石头会烂，
啊，人会安怎？人会安怎？人会老啊，人会老啊，老个就听到去做先啊，对吧？对，所以台语若是大部分拢是遮个时代在讲，啊，伊去做先，台语毋怎么做先对啊，这是真危险嘛吼。嗯，对，啊，嘿，佮提供一个数据，大家参考好啊。是。我专业无学家遐，但是我有捌请教过社会语言学家。社会语言学家，社会语言学家就是最关心讲，即个语言敢会当继续传承落去啊，甲社会关系啊。因为提出一个最重要的数字，是7575。75吼，就是讲，你若问一个社会语言学家讲，即个语言伫即个社会内底，伊的未来安怎吼？伊会问你讲75%。75%。即个社会内底若是要有75%的人，可能是无管理会，嘿，对，无管理会哦。75%的人若是伫咧日常生活内底要定使用即个语言，安尼即个语言 OK 啦，会继续传落去。哦，但是咱你有无？有安怎？你讲我的生活内底75%，毋是，我毋是讲一个人生活内底75%，是全部，就是讲即个人口内底，敢有75%的人定在用即个语言。有我知影老师的意思，但是我意思是讲，阮两个加起来生活当中。因得讲的就无到75%，就像阮即栋楼，因为中佫是有迄客家台，阮共一站就无一定大家有75%以上咧讲台语啊。对，就是咱若是，比如讲咱去街路吼，安尼行，安那偷听别人讲话吼，你看你拄着100个人，敢无法度拄着75个人讲台语。哦，安尼咱就知影，咱若去问，南部啦，南部无一定哦，我感觉无一定，即马真无一定。哦，所以我感觉你若去问社会语言学家吼，安尼咱大家知影因安那回答讲台语未来安怎？安尼听起来真危险呢。嘿啊，要靠大家啦，大家爱做迄个75%内底一个人。对，顺续补脑，不是脑补哦，是补脑，顺续吼，老了较慢的，安尼价值吼。安尼嘛是个鼓，安尼嘛是个伫咧线顶鼓励的，就是台南啊，有一寡台北。老师即摆有一寡就是欢啊，无论是卖饮料还是卖食，因拢有伫迄柜台搭一张纸讲欢迎讲台语。啊，你若讲台语，就是甲你俗5箍啊，是讲甲你拍者。我拢无拄过，紧报一个。你去我给你了钱。安尼继续来问老师拄则册讲的迄个问题哦，就是老师拄则讲即本册是用华语写的，我跳地咧，我就想要问第四条，不要紧啊，跳无要紧，叫你问，老师我甲你解说一下，因为我就是较真了有脑雾的，这是我的照讲，无紧咱顺咧问，就是想要请问老师讲，老师册内面的文化，因为每一个分类拢是一个特色。想要问老师讲，你在文化分类时阵，当初是敢有参考啥物所在，还是讲有参考着身躯边的例，才来分出即个，就是你的迄每一个分类。对哈，大家看到这本册时候，已经发现伊毋是一本所谓传统的语法册。传统语法册毋是安尼写的，吼。这本册写法是一个主题式的，伊是一篇一篇文章啊，有可能几篇啊有相关的来扣做伙，啊一篇一篇安尼倒起来吼。啊，讲你主题安怎选的吼？其实我当然册选主题的原则就是这个主题、这个物件足有台语特色，或者是这个主题当凸显出台语甲华语足无共款。我就大先选啦，吼。啊，有几篇啊，迄个拉米啊，就是哇，这个现象足趣味的，有淡薄亲像语言学概论种概念，照台语顺续大家了解人类语言大概的模样，大概是安尼扣的，嘿。安尼嘛是真厉害。老师，你知毋知阮拄则唱迄条歌什么意思？就是因为阮迄工咧讨论讲普普通通、普普通通，台语是爱讲普普通通，还是普通普通？对。啊，阮两个当初是阮就是顶礼拜主题，人家恁兜航班，咱是咧讲航班，毋是啦，随便航班啦，航班是后礼拜啦。我想要去航班哦，我想要休困，就是普渡吓，嘿啦，普渡一定要拜三面。对，阮就是问讲普渡拜啥，我讲无啊，阮兜就拢普普通通啊，你想着拢有。啊，结果尾后阮人讲讲，有几间厝用怎样讲，赶起来普通普通，安尼到底是普通普通，还是普普通通？啊，像老师，阮若是伫咧生活当中拄着即种语法的问题，阮要安怎处理？要安怎查？要安怎查吼？这就是甲恁另外一个问题有关的。因为阮就是语法问题啊。是啊吼，讲实在啦吼，咱也有斟酌
去注意讲咱身躯边有啥物语法册吼，嘿对写了上标准、上大本、上侪本的英语英语啊，吼是，日语啦，对吼。嘿，咱生活当中敢若无啥看到讲台语、华语的语对啊法册。对啊，这是因为吼，这甲咱人学语言的迄个方式无共吼。因为嗯，若是咱伫咧即个环境，咱是自细汉拖大汉的即种语言吼。一般来讲，咱即种人就袂去想讲即个语言的语法咱来去学，因为咱为什么安怎讲安尼哦因为日常就咧讲啊，对，迄是大汉的人要学一个新的语言的时阵，伊才有需要去了解迄个语言的语法。嘿啊嘿啊但，是即摆你看，咱拄着一个足奇怪的问题啊！嗯嘿，有人甲即个现象叫做台语外语化啦。哦，即个明明就是在地语言啊，拖来，咱的规则应该拢已经建立伫头壳内啊。对啊像咱会好怀疑讲，这应该安怎讲是安尼我想要敢安尼敢对安尼对啊，因为我感觉是因为咱华语用伤真济啊，的真的，结果就是连台语讲出来时阵，拢会怀疑我家己啊。结果，想一安尼，但是我即摆开始咧练台语了后，我嘛会去互讲我的华语有问题，我即摆变做啥物拢有问题，啊那我就是袂晓讲啊。你是毋免老师想这边安怎啊？遐济啦这边人救还是无救啊？这毋免救安尼就好啊。这免救。你无感觉？南来南去嘛是袂歹啦。对啊，我感觉对真种趣味，其实因为我感觉有一个问题讲，像华语会当甲英语安尼难的，譬如讲人讲的 QQ 的。QQ 的，你伊也是用迄个 Q，但是其实咱嘛知影讲 Q 是用台语即个 Q，你是用迄个 Q 来代表迄个 Q 的意思。虽然讲华语伫咱历史故事内底有一个强权的问题，但是变做讲咱是安怎对华语的态度会当较开放，对台语就无法度，就咱就是限定一个范围啊。我感觉大家在看即个代志的时候，可能啊看无共场合啊。对比如讲，步平咱咧讲话时阵，其实毋免遐严肃，讲啊我讲这毋对，讲这对吼。对，互相讨论啊，互相绕开求进步会使，对但是免遐严肃啦吼。要严肃是因为咱拄着考试还是教学的时阵，咱所有标准，即每一个语言拢安尼哦。但是阮的电台设定伫咧教育。对啊，拄则即个乌边即个问题吼，其实咱拄讲了英语的语法册就济嘛。对，咱想看卖啊咧，就是讲，你若有熟悉讲英语的外国朋友，因讲话咱敢拢有照咱头的语法册去讲，因拢无语法即种代对嘛志啊。？所以就是即个意思哦，是讲，对，我若毋是要教学，若毋是要测验考试，安尼其实免遐严肃啦。听有就好啦，咱是尽量讲啊，吼啊，哦，对，尽量讲就好啊，嘿。好，安尼嘛是句想要问甲册相关的问题。你问者，就是老师敢有想过讲，即马大家上接安尼犯的文化的错误是倒一种？吼，嘿，真好啊！所以为着即条吼，我特别找即一句出来，要甲你考试，考试。我先走啊！嘿，我巴肚疼啊，你别说啊，考试阮这白边上啊，考试。无，拄仔讲到考试甲教学都有标准答案啦，哦，系啊，所以即马大家较严肃。要考试，考拗哦，敢有口音口号删掉、改掉。即个句吼，拢是对于那个林嘉怡朴树吼，伊朴树论文内底出来啦。注意听哦，第一条吼，来，请恁看即句什么问题啊？吼，来，这你负责安尼好吗？台语无嘛？你无嘛？对，你看，听多偌好咧吼，所以这节目大家要斟酌听哦。多谢老师，听众朋友，阮即摆是有教授挂保证的啊。愈来愈困难哦，第二句吼，来，咱慢慢的行过去，慢慢的行过去，慢慢啊，无稳啊，对吼，就是台语的复数啊吼，你若无啊，你就练慢慢啊，对对，来慢慢行过去。哦，第三句这定定听着，来，阮牵着车做伙散步，无对啊，看着看啊，怪怪的，阮牵车做伙散步。对吼，这是华语的语法啦，牵着你的手，对，过来这三句吼，我选一句就好吼，来。我穿好衫就要出门，我衫穿好就要出门。穿好衫是讲那衫的好衫，我才要穿。哦，那若歹衫破衫，我就不爱出门。驶着好车行，咁要唱。对啊吼，因为有够无是恁要考100条。卖啦，卖安尼就好啦，老师安尼就好，安尼看好就爱收啊了。大家即摆听就讲，哎哟，因即两个拢会台。拢足够的。耶。所以其实册内底就嘛有收即种，就是定定看到的错误，对无？对，我有讲到这个代志。对，听众朋友爱记得去看册哦。真的。好，过来，老对问老师讲，就是定定听人讲，
台语是万底深坑，阮拄开始就有讲啊。那安尼，老师你的册敢已经就是甲咱史上看到的台语文化拢写了啊？无无，嘿，就是即安尼讲啦吼，就是我拄则有讲到讲，即主题我拢挑工去掠讲。特别有台语特色，啊，凸显台语甲华语无共，或者是讲，伊足深色的，你看这本册薄薄啦吼，我安尼讲好啊啦吼。当阮册我的册稿到出版社的时阵吼，因并毋是拢总照刊照用哦。所以可以原本是安尼，啊，叫变安尼。是嘿，因敢若出一部分都有超过一半，因感觉讲还会当改，其他就是你写伤歹也无插你啦。啊，迄个部分佫改来才出来吼，所以我并无讲真正甲所有问题拢讨论啦吼。而且有一寡情形是甚至。咱要无意识甲伊整理出来，我拄仔讲过嘛。咱市面上无种吼，袂讲讲无吼。其实台语是真正有计划册，即马甲大家迄个讲一下吼。册皮迄句话其实是行销。哎呦，这是等下咱后壁要讲的哦。对吼。你若看有真足去问啦吼，其实问老师会想读台文系台文所的学生吼，因为来甲你讲哦，哇，杨秀峰老师有写，罗光成老师有写，日本时代吼。有出一本啊，这哪个有出一本？但是你去看遐册，你会发现讲，因写甲搞嘛是无教。你突然间问出来，台语发问题写伫内底。我感觉这个情形就是，咱要欠缺一个人完全对台语的角度出发，去甲台语的语法的现象拢总甲讲出来。这是规节整理尔。对，但是我册毋是干那做规节整理啦。你看我呢讲东讲西，就是要大家趣味的。有时我会讲就讲后壁原因。对，嘿啊，后壁原因，后壁原因嘛会占一寡字数。实际上，咱会当先做的是先甲规节拢扣出来，你要解说毋解说，要讲原因无讲原因拢无要紧。咱即马拢无扣就矫正的。所以意思就是。听就没有啊，独家啊，阮已经听出来啊，佫有第二集的意思啊。老师安尼敢对？第二本要佫来无？第二本要佫来无？这迄个出版社肯了钱啊，你看知影即摆出册拢会了钱。对，但是因为老师你敢佫会记得阮当初是啥怎会招你来，敢是用招？邀请你来上节目，但是阮有网友、听众朋友啊，无论是伫咧 IG 啊，是伫咧 Facebook， 因拢有私信问阮讲，小编你感觉即本册对我学台语敢有帮助？因为因就是看阮的节目，听阮的节目了后，开始想讲，因嘛就是有迄种语言觉醒啊，就是开始要学。啊，因来传互阮，我讲歹势呢，我袂看咧，无我来看者。啊，看了后，感觉真趣味，因为就是咱是用华语的角度去写，因较袂就是迄种白贴啊，因为有一寡就是南罗马字真济，有的人感觉讲因看无，啊，过来因就甲阮讲，有人去参加你的就是演讲。啊，佮有你册分享会，因感觉做趣味的，所以因就随来甲阮讲哦。对，好加载哦。对啊，所以我迄天就真袂见笑，敲电话老师安尼。对，啊嘛真拄好时间会当超车会使。真的，这就是天互咱的缘分呐。缘分是毋是有一条歌？有缘无缘，大家来做伙。缘分天注定啦吼。好。啊，说来这条，因头拄仔嘛是有小可讲着，啊，毋过嘛当搁问一解，就是即本册皮啊，佮介绍的字，敢是老师家己想的。对，因为网友就是感觉迄句啊，非得你嘛无把本册他看，足趣味的，真诶足趣味的呢，真诶。会当就是安尼，一本册要出来人放掉嘛是无简单。对啊，所以讲这个出版社就巧的咯。对，营销啦。我这个人无啥物优点嘛，不过我一个优点就是我出尊重人的专业的。哦。我知影讲这个不管是美术啦、排版啦，还是讲营销，拢毋是我的专业。对。所以当完册我干那做一件代志，就是册稿交互因，啊，就讲。凊彩恁母，凊彩恁爸。哦，发挥恁的创意安尼。到尾啊，我干那负责校对尔。啊，当然有当代志找我讨论讲，册名要叫啥？啊，这个标题安尼好，你有意见无？嘿，我大部分拢也讲无意见。哦，虽然讲读这心嘛，这艰苦嘛是无意见。那好。比如讲册皮啊，册皮画一个红仔伫遐，搁卡安尼徛哩。对啊，这对这个严肃专业的形象是有伤害的。啊，会去引人啊，无啊，但是我感觉这安尼，因为这本册看起来就毋是像迄语法册，也是讲安尼看起来。我看伊安尼遮趣味啊，搁用这个姿势，我感觉讲，我落来看卖，你内底是写啥物安尼。是啊，这个高点好因就是对的，就是讲我拢嘛去感谢，因为因上知影讲安怎来设计去引人啊。哦，专业啦。我有影毋是。
我想的，这些功劳拢是因的。所以图啊，还有字，迄拢老师就拢无讨论着。对，我拢无。你拢 OK， 一切 OK。是拢 OK， 安尼老师拄则讲，就是你拢足尊重专业，是足尊重别人的。我想要问讲，你进前你写迄文化的时阵，因为老师你佫足少年的，有一个老先辈敢跳出来讲无，你讲的这个道理毋对，还是啥物？讲拄过这种状况。定有啊，定有啊吼，因为本来就是语言拢有做一无共款的变体啦吼。不过你若是有读册人，你若是有读册人，应该知影讲，我伫咧册内底有处理这个问题。你看这个册时，你有发现讲，我从来毋捌伫咧册内底什么所写讲，哎安尼讲才对哦，安尼讲毋对哦。我拢是讲，你若有要去考试的人爱说你哦，安尼写会扣分哦。是讲，有人是安尼讲的，这是最近较新的讲法咯。就是一种开放的态度，你选择的包容的心。唯一无开放就是考试甲教学。这是所有语言拢安尼嘛，对无？对。日语、英语、平常时讲话嘛，拢后边来拢无要紧啊，但是要教要就是考试有迄标准，都有一个标准吼。这标准其实最要紧啦吼。你看，全世界所有地位的语言，拢一定有一个标准。对。今仔日若是人来问台语的代志啊，凊彩啦，安尼会使无？会使。若安尼咧，嘛会使。安尼咧，凊彩啦，安尼袂使哦。难道感觉讲这个语言就凊彩啊？我嘛无啥想法，因为无啥物标准所以我感觉虽然讲我册内底是安尼写，但是我嘛希望迄个标准会当互台语有一个地位，有一个教学甲考试的根基。这就是我之前甲人讨论过，别人问讲，因为我较孤僻啦，所以我有当时会一个人出国。像我出国的时阵，就算讲我去日本，还是讲去倒位，我都会讲英语。我朋友讲，啥你伫台湾毋讲英语？我讲伫咧台湾讲英语会去互笑啊！你今日巴肚枵，巴肚枵英语要安怎讲？你巴肚枵，你的英语要安怎讲？我巴肚 I'm hungry， 我巴肚枵是有台，I'm hungry 对无？但是我伫咧国外甲朋友，我甲人讲，hungry， 俊。伊就知影讲，我巴肚枵，我要啉饮料，我搁要食物件，就是我家安尼讲就知。但是台湾人来讲，无你毋对，你无主词。你无 I'm hungry 这款物件，我感觉学台语的时候嘛是，我之前就甲因讲，你若想要学台语，你就是爱接讲，莫惊见笑是惊啥？你讲出来，譬如讲我会甲你讲这个语音，譬如讲歌无起来是啥，但是就是爱定定讲，毋通惊见笑。是咱身躯边会晓讲台语的人，莫鼓励你身躯边袂晓讲的人，就是甲伊讲，莫一直出嘴，你就甲伊纠正。那呢，因嘞渐渐就是毋敢讲嘞，像讲我伫咧毋敢讲啊，就讲我伫咧台湾毋敢讲英语共款啊，就是安尼。你尽量讲啦，三语哦，三语，好卡。我捌多，我即马台语嘛袂使，华语嘛袂使，英语嘛。安尼，拄则先算问老师讲，就是拄则有讲啊，就是有一寡学台语的人，打开始学台语的人，因足惊看到迄。台语甲罗马字、台文字甲罗马字透难的册，但是老师你的迄词言，对，你的词言确实用，因为你册是用华语写，但是你的词确实用台文、台罗来去写。你敢袂想讲，就是打开始学台语的人会看无？你想要表达的物件，都无法度互因知影。我想要表达的物件吼，我词安尼写就表示讲，你若台文了无讲，甲会晓看甲写的人。跳过就好啊！跳过人过，跳过。因为你讲啦吼，就是规本册拢用华语写，甚至所有台语句、台语词拢录音嘛吼。所以这就是上主要内容吼。总是我希望这本册读了，读者因的读写能力啊，因透过学习慢慢进步吼。所以想要互因看到讲，今仔日若是规篇拢是台文，是啥物款式？啥咱要练罗马字咧？因为汉罗南下敢若是未来一定可能会一个较大趋势，对啊，所以我就留一个上头前，嘛是上尾篇，留一个幻想的空间。是啊，无得较会引起人的动机啊，讲奇怪，这10篇看有，就是第一篇看无。对啊，我就是这个想法，因为我这个人就是较奇怪，我就讲啊，我做怪癖，就是我看册，我上爱看迄就是书，搁有就是是安怎人会甲你推送。毋是有迄，就是你会请人来甲你推啥，甲你写。我上爱看这，因为我想要知影讲，这个作者到底是用啥物心态伫咧写这种物件。我搁捌看过一个足狂的，伊就写讲，我即本册你外口无通看，我来讲，就世界上你找无啊。我会感觉讲，我就是要看买你这个册，敢真正这厉害。所以我就会迄年我就会甲这个册买落来。所以我才想讲，老师这安尼写，我真的失去一寡可能。就像我这怪癖人，但是你讲的嘛是对哦，因为我头一迄年我看无记。
怪这啥物字，结果后壁看，奇怪我后壁那样看有，跳过我后面就看有啊，无你看我这本读了了，我迄边就看看就看有啊呢。是咪你要讲我跳进来了，我跳出去？无。哎，老师问讲，你出册到单敢有收到什么款的回应？我收到回应哦，对，讲到这吼，所以你若想去买册人哦吼，就是我有做一个线顶的迄个看五表，看五表，就是讲看五表，因为你知就是头家因咧头拢会替我掠糖。哦，所以你个看五表伫倒吼，拄好当先个跳起一个，搁转来吼。跳起。我伫咧面册顶讲有一个袂重要，叫做台语语法冷知识哈，台语语法冷知识。老师没烦恼，听就没有问题。这篇的资讯栏内底会甲你藏起哩。你若找到这个袂重要吼，我有一个物件下咧上顶管，一直伫上顶管就是这本册看五表。哦，所以这就是。这一认真的读者在跟我聊谈吼，这是第一个问题吼。另外有人甲我反映一寡我嘛无法度解决的问题吼。有人讲字伤细啊，看袂到，我摕汉镜来看吼。有人讲，是安那有的页吼摆短大段烂，有的页吼摆双烂，安尼吼读起来吼袂足煞拍吼。这问题敢有多少解决？这个跟咱买种也真侪人爱问讲，你这字该使较大，你这字该较细，就是这个问题啊。对，大概就是安尼嘿啊，所以啊，我是要食这个倒掠糖的这个读者，所以就是啊嘛，请各位吼有闲啊，记得去。对照一下讲，这个册内底有一寡糖吼，人掠到是倒一寡安尼，会讲就注意一下。大家会当互相分享安尼。是啊是啊。除了甲你掠糖以外，老师敢有得到什么足感动的，就是讲出来阮安尼，足感动。互阮一点仔鼓励啊！阮遮足感动的，就是听众朋友寄物件来互阮食。是吼。安尼无呢？安尼，趁即摆才呼吁一下吼。你若有足感动啊，爱紧感动，互我知。对啊，像阮足感动的，听讲阮后礼拜航班时阵会收到油啊，迄个要送油啊，迄个人留条。伊讲因兜油啊油啊远是远还是田？远对无？远啊，远啦，对啦，大诶嘿啦。我有看收成的迄一天，因兜油啊远，伊讲伊要收啊，但是伊讲油啊远建路边，伊讲小伯，我甲恁讲哦，阮若是无去用头班了，阮会使送你几粒啊？我讲几粒啊？到底是几粒还是几粒啊？哦，这足重要，对啊，所以你看，这就是阮最感动的所在，就是伊若是去学着啥，伊拢会甲阮讲，还是讲伊今仔日像阮节目有迄，阮当初是迄有啥物的批信，是叫听众朋友写批来，互伊会当放互阿嬷听，真侪人笑阿嬷呢，还佫有人听会听甲你哭呢。佫有迄查某囝写来互伊妈妈听甲你哭嘛，甲阮讲哦，我拢做歹势，想讲哇，敢真正是安尼，尾仔嘛是做欢喜的，所以才想讲，听众朋友，你若是有买即本册，有啥物真感动的代志，一定爱互老师知影。可能即一人买册了，加足好困啊，加足，无得甲泡面是买的。系啊，这当的缀泡面嘛最好用。袂啦，老师你谦虚啊，真想谦虚啊，若是想要甲你联络，就是伫买种呀，甲你联络。买种呀，小是写 email 互我。我下好email，除非你是来要借钱的哦，那么我拢会回哦。我信，你做的敢会分我？分你做，你要替我倒现钱啊！老师，这咱等下巧吼，借钱的是，好，咱说的是上重要，工商服务时间。老师，你过来到就是，我知影你的座谈会顶礼拜开到屏东去，对啊，过来到未来刚有安排。还是讲其他，就是譬如讲什么册、什么见面会啊，签名会，好佳在真正有。好佳在我有查。老师都趣味的呢，我原本老师要来真正做紧张的，因为老师相片看起来拢安尼严肃啊。我想讲是啊，佮专家学者，咱教的就是无话他讲啊，咱安尼笑笑啊。我即摆配合册配迄个形象。你等下，那我把你迄一张安尼，爱摆迄个。我再甲你册配迄一张，甲你合作伙。呀好，我再甲你讲一下。但是嘛，是要把这个册个宣传一摆，然后语言学家解破台语，然后大家通路通买啊哈，啊袂重要哈 ，Facebook 嘅台语语法冷知识哦，欢迎大家来加哈。
册的部分哦，今年10月我会出另外一本册，甲语法无关系吼。是这是一本用英语写的台语课本哦，叫做英语写的台语课本，叫做 Super Taiwanese Primer 哦，这是我伫咧书台出版社出的哦。我就是希望讲，除了我家己国际性初级台语会当用以外，是希望会当互伫台湾的外国人，也是讲全世界会晓英语的外国人，会当透过伊来学台语。哦，所以到时阵册出来，麻烦大家吼。会当甲推荐，互你熟悉外国朋友。哦，拄则即个黑白毛毛就讲说了，感觉有啥物活动？来9月18吼，9月18嘿，新竹市的母语推广协会有伫咧清大要办活动吼，请甲因联络吼。10月初1，桃园市立图书馆的大南分馆吼，我嘛有有一个演讲，但是要报名，我伫咧图书馆的网页报名吼。上尾一个10月15然后有一个团体叫做看囡仔的手，行台语的路嘿。这嘛是伫咧新竹有一个要办一个本土语言意识培育宣讲活动吼，这个册无关系，但是若是有兴趣嘛，先去遐逗留这一个吼。哦，安尼真好呢。老师，你这拢有拢写伫你的迄个美重要内底？当然是无。系啊，反正没有你若袂记吼，你就是放转去了，扭转去，佮听一遍，听3遍，你就会知影哦。听一遍记起来，听一遍记起来哦。若无跟我共款，脑无听听，就放袂记了。哦，今日真欢喜邀请到老师来，真的。我本来就紧张的，想讲甲 meeting 共款哦，还要到到收工。你个想袂到，这么紧时间就到啊咧。哦，真的。哎，老师真的大大甲你邀请后一本第2集的时阵再过来。安尼可能要等我老啊。袂啦，你讲啊，到时阵呢，替你收集一寡就是网友感动的部分啊，个因感觉做趣味的部分啊，对啊对啊。因为阮之前迄个网友伊是屏东的，伊伫屏东人，伊讲伊甲因阿嬷讲就是安尼，啊听你分享，伊嘛感觉做趣味的，所以这嘛是一个真感动的所在，嘛甲咱牵起来啦，对，真的，咱的缘分。对，搁要唱，感谢。好啦，安尼时间嘛，真正差不多啊，会当帮老师去食饭啊。哦，真的。好，那呢，今仔日的节目就到这，感谢大家收听，后礼拜请继续收听。出名人，请借问，来请问，多谢大家努力。准备唱歌了。老师，你敢介意唱歌？我感觉会唱歌，无啥咧唱歌。你无啥咧唱歌啊？你敢有听顺聪老师迄集？有，昨我甲听了。阮拢会得邀请来宾唱歌。我惊唱等下迄听众会走去哦。喇叭派。袂啦，阮唱啊这歹听，拢共款咧唱，逐工拢咧唱。